Yangpu Lake West， 下一站师大南路站。The next station is 师大南 Road。进得这么快。下车的乘客，请提前做好准备。我这里。中国花华官方饮用水润甜萃天然矿泉水提醒您，列车即将到达师大南路站。We are arriving at 师大南 Road， 请从列车前进方向左侧下车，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，灯闪铃响，请勿上下车。请主动给老、弱、病、残、孕及抱小孩的乘客让座。干嘛？那你看你的手机，关注我一下，想买的叫什么呀？你们叫什么？啊，其实你粉丝很多耶，3000多耶。就我买那个软件运营的呀。3000多粉丝其实不容易上去的。我姐姐拍了那么久的抖音哈，拍了有那么小半年了，最少都半年是有的了，1000多。她基本上每天都会日更，很难跳舞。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。我靠，本次列车帅吗？往本人比真好看一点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我觉得好像有1.8米的样子。下一站，是不是有肌肉啊？你是喜欢那种有肌肉的？没有啊。新下车的乘客，请提前哪里喜做好欢肌肉的？准备。到了彭家桥了。中国花华官方饮用水润甜萃天然矿泉水提醒您，列车即将到达就是我这样。彭家桥站。We are arriving at 彭家桥，请从列车前进方向左侧下。我开喽，离不了一点。你借我一下你的那个什么都没有付出就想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Yangpu Lake West， 下一站谢家村站。The next station is 薛家村。新下车的乘客，请提前做好准备。中国花华官方饮用水润甜萃天然矿泉水提醒您，列车即将到达谢家村站。We are arriving at 薛家村，请从列车前进方向左侧下车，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，灯闪铃响，请勿上下车。请主动给老、弱、病、我靠，我妈在干嘛呀？咋了？及抱小孩的乘客我打电话，她没接，也没回我。
就是睡着了。 7点那会儿7点多他就睡了，没办法。他可能纯属不想理你。现在真的觉得原相机真好看。哎，你这个拍的好好看啊！我靠，为什么你的拍出来这么鲜艳啊？相机里面有一个识别，它会识别那种什么花卉、植物啥的，是不是很有质感？我觉得很鲜艳。有质感，你不觉得吗？嗯，就是那种又真实又……你是用原相机拍的吗？对啊，然后拍了之后，然后搞了什么吗？没搞什么，什么都没搞。你不是搞了什么原图、花卉什么什么的？原图，就这么现拍出来了？对啊，我都拍不出来，我的手机拍的就是没那么鲜艳的。它好像是会识别什么东西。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。本次列车开往杨浦西站方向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杨浦 Lake West。旁边有个下一站，青山那识别的这是啥？是一只手啊？这不是花吗？把你手识别成花了。它就是会有这个呀。不理解。提前做好准备。啊，我涂口红吧。涂口红。大晚上的中国花打滑官方饮用水太油了，很油，你不觉得很难受吗？提醒您，为什么你不油啊？列车即将到达。没怎么油，我觉得你。青山湖好像现在照一下，你自己照一下。 We are arriving at 这个。我好像现在那个，我就是老师请从敷啥的，我好像脸我感觉你不怎么容易油。左侧下车。其实我是个油皮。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。你是夏天才油吧？你冬天也油啊？冬天干。请主动给老。但是我现在出油出的很少，跟师傅应该有关吧？肯定有关啊！你护肤做得好的话，肯定是有关系的。别跑！我在福建的时候，我的皮肤好差，然后我就买那个师傅水。嗯。安体亮哥。我喜欢这个红色、绿色眼影。火锅底料料。笑死。我不知道干什么，我就想直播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这是不是有病啊？欢迎3月知晓生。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。本次列车开往杨浦西站方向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我也要12点钟。为什么可以提前去啊？高新大道站。难道但是他要12点之后才能做项目才能去。你是12点12点之前做项目不能准备。不可以先去吃自助餐，那些全部搞一遍吗？那边还有打什么台球的？才大晚上没什么。你去摩天轮了？你怎么知道？我们啥时候去摩天轮？我就是说，为什么会出摩天轮？是看到上面弹幕了吗？中国花滑官方饮用水润甜萃天然矿泉水提醒您，列车即将到达。这个包是在网上买还是在哪买？We are arriving at 是我在我们那个，我又是红土还是哪？就是那个我家的附近，我家旁边那个公园。在公园里买的这包啊？对啊。请勿上下车。这是手工编织的。老弱病残。这是我前男友给我买的。我我当时跟我那个朋友跟在公园里面逛，然后买这个，然后给我掏的钱，笑死。不贵，几十块。什么站了？我早就回来了。1、2、3，你要坐2站，我坐3站。你去哪儿？我去太子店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朋友在那里等我。你又去干嘛哟？他在那里，我不知道他在那里干嘛。反正他说你可以坐到太子店。你找他干嘛？找他玩一下。他刚好在那里嘛，然后就玩一下。欢迎弯面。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。他比我早要早回来呀，他比我要早回来。
哥，帮我过个星，我要嘎了，我要碎了。下一站，爱西湖西站。哪个哥帮我过个星？我要碎了。爱西湖 Lake West。新下车的乘客，请。如果不给我过星的话，请帮我艾特一个大哥，帮我发一个喇叭。哎呀，这么油，太油了。多好啊！很好啊。充电宝呢？把东西给我吧。嗯。头不要歪的在那里，把头立起来。哎，拿东西，交换东西。中国花华官方饮露水，更甜脆天然矿泉水提醒您，列车即将到达爱西湖西站。We are arriving at 爱西湖 Lake West， 请从列车前进方向左侧下车。你明天什么安排？列车明天没有安站台排，之我应该间的就在家里面空剪视频。气灯闪影响。然后晚上有个瑜伽课。请主动给老、弱、病、残、孕及抱小孩的乘客让座。最近要多健健身，夏天要来了。夏天要来了，我夏天来了，我只想变白，我不想健身。你夏天还想变白？你想啥？想屁啊！冬天都白不了，你还想夏天变白？他喵的，不活了，我跳楼了。涂不涂身体乳？偶尔涂。你得坚持每天涂那种美白的身体乳。要涂果酸的。果酸你是那个呀？不是啊，果酸皮肤啊，又不能变白。果酸加维 C， 烟酰胺的。最好不要涂维 C， 因为晚上涂呀，是吧？晚上涂维 C， 早 C， 嘿，早 A 晚 C， 早 C 晚 A。请上车的乘客往车厢中部走。本次列车开往南湖西站方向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瑶都 Lake West。下一站，爱西湖东站。The next station is 爱西湖 Lake East。新下车的乘客，请提前做好准备。手都晒得黢黑了。其实你以前挺白的，你忘了吗？无所谓啊。我是这会儿黑，我有的时候我都已经够黑了，老天，我觉得我都要黑死了。可是我记得你之前很白呀，蛮白的，至少。我是间断性，像在这种昏黄的灯光下，然后我的手比较的热，就会很黑，就会有点黄。我以后每天都要涂防晒在手上。接受不了，或者我要涂眼霜在手上。列车即将到达爱西湖东站。走了。We are arriving at 拜拜。爱西湖 Lake East， 请从列车前进方向左侧下车。请小心列车与站台之间的空隙。灯闪影响，请勿上下车。请主动给老、弱、病、残、孕及抱小孩的乘客让座。拜拜。